毕业生准备上台时，突然音乐故障了。就在台下师生一片压抑时，他们戴着墨镜上台跳起舞来。成大能源学程毕业典礼，另类登台噱头上演音乐故障桥段，果然够疯狂。桃园罗浮国中的学生为自己留下美丽的记忆，他们作词作曲，创作属于自己的毕业歌曲，并在两位老师的带领下携手完成满满校园回忆的毕业 MV。我们从去年12月，我就开始带学生，我用课堂的时间让他们去写词，然后开始发想曲，然后大概前前后后有半年的时间，然后是给他们一个很棒的回忆。老师们一手包办编曲、摄影、剪辑，希望孩子们欢笑永存心中，勇敢走向未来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